20万，算你别看了吧。不是有一个，哎，海王，我来了。我今天你啥时候来的？查什么东西给我看一看？没啥整理，给我看一下啊！给我看一下，妈呀，你查什么东西？哇，人家翡翠放保险柜的翡翠是放冰箱，满满的冰箱哎！刚看的是这首吗？哎，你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这个很高的，全部都是起冰的。哇是，好冰哦，真的是全冰的。这个多少钱？哇，这个一手要100多万的。100多万？肯定啊，起蓝起杠的，起冰头的。总共多少条啊？总共20多条呢。20万卖不卖？20万？你开啥玩笑？还疯了吧？20万算你别看了吧。不是有一个，哎，脑袋压着我了。你疯了吧？可以啦，你看你冰箱那么多货，卖我一手呗，有一点蓝味，这个荧光感，这没打灯可以哦。